纽马伦这样的超跑能不能有，对于大多数人而言得看头胎。但小跑车的梦想并非遥不可及，努力还是能够到的。所以本期视频为你带来2023年50万元以内小跑车推荐。我将每款车型推荐的时间表列在视频下方。这个视频就属于图意料系列了，博主仅是主观角度推荐一下这个价格段内自己中意的几款小跑车。每款车的热销车型主要数据会以 PPT 的方式列出，有需要的观众可以暂停观看。如果大家认为有更合适的车型，可以在评论区中补充。在视频最后，我也会说一下为什么进入今年突然有些自主品牌开始推出自己的小跑车车型了，而且还卖得不错。看到最后，相信你一定会有所收获。首先推荐马自达 MX-5， 平行进口约30到40万。你做马自达，怪不得你塞车。现在是2023年，马自达终于不赛车了，所以大家拒绝马自达的理由又少了一个，更何况是这台全球闻名的 MX-5。20世纪80年代中期，马自达的日本和美国设计团队进行了一场内部竞赛，以设计出一款便宜的双门双座跑车。马自达团队选择从前辈莲花依兰身上获取灵感进行开发，一款便宜、外观小巧的小跑车应运而生。初代 MX-5一经推出就火爆全球，从诞生到现在 ，MX-5经历了许多挑战，它扛过了日本经济泡沫破裂，走过了08年世界经济危机，可它依然在蓬勃发展。初次见到这台车的朋友会被它呆萌可爱的外观所吸引，开眼角的大灯配上进气格栅，就这样一副始终微笑的前脸，怎么看都不像跑车。的确 ，MX-5的动力从数据上来看，并不是一台非常强的车，184匹的马力放在当下，有不少的家用车也能达到近似的动力水平，更何况其他跑车了。但它的车重仅有1.1吨，俗话说得好，大一匹不如轻一斤，这样的动力推动它还是绰绰有余的，并且在马自达人马合一的理念影响下，它整车接近50比50的重量分布，轻巧的车身加上均匀的重量配比，使得它在操控上会更加得心应手。前置后驱配上限滑差速器，踩下离合挂档，踩下油门，伴随引擎空鸣声的是7500转的换挡提示。有许多人说马自达的快是快乐的快，当你在驾驶它的过程中，你能感觉到自己在和车辆沟通，通过脚下的踏板，车成为了你身体的一部分，你将沉浸在驾驶之中，这就是另一种快乐。当然，世界上并没有十全十美的车子。MX-5小巧的车身带来的弊端就是储物空间不足，且对体型有比较高的限制。假如你身高1.9米，带着女朋友一跨入驾驶座，你就会发现最好的杂物存放处只有女朋友的大腿，并且受车身体积限制，它的驾驶变速箱有一部分侵入副驾驶区域，进一步压缩了副驾驶乘坐空间。如果你身高过高，强行把底棚拉上，坐着就会感觉空间比较局促。开起来你又会发现，即使关上棚，路噪还是源源不断的传入车内。这个问题只有在 RF 级硬顶版本上才会有较大改善。最重要的是 ，MX-5诞生之初就是主打便宜，人人都能开上的小跑车，国内3到40的售价明显脱离了便宜的范畴。在这个价格区间，我们有许多的选择，它们配置更好，品牌力更高，乘坐体验更加舒适。但国内的大环境下，车子不仅仅是一个人的，更是一个家庭的出行用车。以国内的定价来看，它注定只能是小部分人的大玩具，无法更大规模的普及。如果在看了以上种种，最后你依旧选择了 MX-5，旁人发出质疑声时，请你邀请他上车，在驾驶座上，在旅途中 MX-5会告诉你它的意义。第二，福特野马。经销商报价36.98至40.18万，在科迈罗及地狱猫宣布停产后，它或将成为内燃机肌肉车最后的荣光。野马在它的原产地美国有着不俗的地位。福特的高管 Lee Iacocca 注意到汽车行业的快速变化和20世纪60年代的增长，他意识到人们需要什么样的车，野马就因此应运而生。其较低的车价和炫酷的外形，使得它在美国市场迅速走红。自推出后，1966年第一季度末就售出100万辆。初代野马的帅气也深受电影制作人的青睐，它在詹姆斯·邦德1964年的《金手指》中首次亮相，随后还出现在大家耳熟能详的经典大片中，如《极品飞车》、《速度与激情》、《变形金刚》等。此外，野马还有相当浓厚的赛车血统，它的辉煌赛车运动背景可以追溯到20世纪60年代。当时它在1965年的 SCCA B 级量产赛车中首次亮相，并赢得了1965年、1966年和1967年的冠军。这些辉煌的历史证明了它一直是一款高度可靠的肌肉跑车，也让它在改装者和爱好者中极受欢迎。最新的第6代野马依旧延续了复古的美式肌肉车设计。如果对外观还不够满意的朋友，国内有相当成熟的改装方案可以满足大家的需求。5V8不野马，这是很多网友戏称国内版的野马是野驴的原因。由于 5.0T V8 发动机的野马已经停止引进，目前国内新车仅有 2.3T 版在售。虽说少了 V8， 但是 2.3T 的动力在日常道路上也算得上是鹤立鸡群。关键的是，它还可以喝92粗粮。从各位的钱包角度来说，这不就是一匹好马吗？内饰上，野马采用了对
对称式仪表盘，配备一块稍显复古的8英寸可触摸屏幕，保留了较多的实体按键，值得称赞。为了与时俱进，它还标配车内仪表盘以及12英寸全液晶仪表，豪迈的外观搭配氛围灯，可以说是铁汉柔情了。可惜它的内饰材质用料一般，拉低了整体质感。另外，如果比较矮的朋友会发现，野马的驾驶视野并不算好，这是因为引擎盖的线条鼓起有所遮挡，这就是帅气的代价吧。并且，即便是野马使用了电子助力，它的方向盘转向时依旧比较成熟，介意的朋友可就要注意了。野马依旧在往前发展，蓦然回首，自己的对手却黯然离去。在新能源时代，任何车辆都无法逃脱电动化的魔爪。野马的内燃机心脏不知道还能支撑多久，而福特公司推出的电马销售表现也不及预期，也说明电动化的野马仍不能为大家所接受。肌肉车与内燃机的咆哮仿佛天生良配。第3辆丰田86，这款车和斯巴鲁 BRZ 是姊妹车型，都是由丰田和斯巴鲁联名开发的，采用了斯巴鲁提供的水平对折4缸发动机，并导入丰田的 D4S 缸内直喷技术，所以我们把它放在一起讲。86的经销商报价为33.86至35.86万元 ，BRZ 已经停产，二手车的价格大约为10到40万。外观上，二者差别很小 ，BRZ 的车身略长，它们的内饰也是几乎一模一样，差别都在细节上。中控区域没有新能源的大屏幕和丰富的娱乐性或智能的东西，有的只是8英寸的中控屏和一些必要的按键，看上去像是10年前的老车，但这丝毫不影响车迷对他们的喜爱，因为他们是属于驾驶者的车辆，动力和操控才是重点。乍一看，86和 BRZ 是一样的，它们不但外观和内饰极其相似，就连发动机、变速箱和结构都是共享的，但这些并不是决定动力和操控的唯一因素。两汽车制造商为了让它俩区分开，分别对发动机、悬架、底盘和转向系统进行了调整，结果是86的加速稍快，整个动力系统的响应更灵敏，操控上是一台纯粹的后驱车，很容易漂移，很好玩。而 BRZ 开起来比较稳重，转弯的稳定性不错，驾驶时有一丝四驱车的感觉，这也难怪，毕竟斯巴鲁的四驱技术是很强的。除了这台 BRZ， 斯巴鲁的其他车都是四驱的，工程师调教它时也有意往四驱驾驶风格上去靠拢。相同的是，他们有限滑差速器，不过86使用的是托森差速器 ，BRZ 曾经也是托森，但22款改用了库斯科差速器，虽然型号不同了，但实现的功能相同。限滑差速器通过限制左右两侧车辆的转速差，从而使得空转轮另一侧的车轮仍保持良好的驱动力，也就是在它的帮助下，你可以做出比普通差速器更高难度的驾驶动作，而不用担心车辆会限制你的发挥。总的来说，86像个青春期的活泼少女，而 BRZ 像个高傲冷淡的御姐。在其他方面，他们也有一些小差异，可能是因为丰田怕驾驶员漂移玩太嗨，控制不好车了。22款的86有车辆稳定性控制和赛道模式，这意味着它有电子安全系统，可以监控汽车的路况和驾驶员的反应，从而保证稳定行驶，并防止驾驶员失去控制。不过它没有主动前座头枕，而 BRZ 有，且为了让汽车对驾驶员的反应更加灵敏，使他们更好的能操控车辆， BRZ 还有快速比率转向系统，这让这个御姐稍微不那么高冷了一些。此外，他们的整体车身扭转刚度都提升了50%，前车身横向弯曲刚度性能提升了60%，被动安全性都增强了不少。不过整体来看，86的安全性要略高一些。今年是86和 BRZ 诞生的第10周年，他们都推出了10周年纪念版，相较于22年多了一套10周年纪念版的专属配置，包含特殊装饰和名牌，对于老车迷来说有相当不错的纪念意义。不过自22年款起，手动挡的86就比 BRZ 贵了3万元，这3万多在了情怀，因为86的名字取自知名漫画《头文字 D》的丰田 A186。听到86，很容易让人联想到 A186，丰田还专门为第2代86 GR86 出了一段动漫，画面是藤原文太驾驶 GR86 与驾驶 A186 的拓海竞速，在 GR86 的官网就可以看到。但事实上，丰田86和 A186 不是一个系列 ，A186 是第5代卡罗拉，而丰田86是 A186 的后继车，像是一个昂贵的动漫周边。买86或 BRZ 大多都离不开改装，如果你确定会按自己的风格去调教它，并且没有86的情怀，买台二手 BRZ 挺不错，能省下不少钱去改装。如果优先考虑安全性或者想买新车，那就选86。不过这俩车的差别真的很小，实在不好抉择的话，那就抛硬币吧。当然，如果你很有钱，各买一辆以2种不同的风格去改装也不是不可以，但注意改装要合法。以上这些车型的推荐其实都很主观，因为想买这个价位的小跑车的人都清楚知道自己想要什么，它并不是完全出于产品性能而进行的最佳推荐，更多的还是车主个人爱好，觉得某款车好看很酷就直接冲了，所以也真的不喜勿喷，没推荐到你喜好的车型在评论区补充就好。至于自主品牌车型为什么近几年都开始推小跑车了，其实还是国内经济水平和汽车技术水平发展到了一定程度的产物。跑车凭借独特的造型设计以及强悍的性能，是汽车圈顶层的存在，而过去国产品牌一直集中在中低端市场，即使造了跑车也不太能卖得出去。现在自主品牌的市场认可度和技术都有了不小提升，中国国力也逐渐强大，国产跑车也到了从梦想落地成为现实的时候。好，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新手小白购买小跑车要根据自己喜欢的风格挑选，钱不够也可以入二手，
省下的钱还能用于改装。毕竟对于这类小跑车来说，很多车主都不局限于体验原厂，但是切忌非法改装影响交通安全。最后，如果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或者有聊到你心仪的车型，不妨给我一个关注和3连。如果视频数据好，这个系列我也会一直做下去。我们下期再见。